这天，光头强正在思考人生，突然收到了一个快递，看到上面写着李老板的名字。这是什么？最差伐木工，最差伐木工！光头强，这愿意砍的木头就是最少的。要是再没长进的话，这个最差伐木工的胸牌你就永远带着吧。为了证明自己不是最差伐木工，他拿着电锯来到了森林。此时，正在参加吃栗子大赛的熊大熊二也闻声赶了过去。而此时的光头强正沉浸在伤心抑郁中，突然被一颗石头砸了一下，原来是熊大熊二来了。光头强想要跑过去理论，却被石头绊倒，最差伐木工的胸牌也掉到了地上。最差伐木工，最差伐木工。光头强对着熊大熊二使出了无敌旋风锯，结果又被一颗石头绊倒。都是小熊熊，害我又没砍到树。看来我真的要永远带着这个耻辱的胸牌了。胸牌。接下来，光头强找到熊大熊二，对熊大熊二说：“我佩服你们保护丛林的行为，我决定把这2枚勋章送给你们。”熊大熊二高兴地戴上勋章后，光头强拿出了遥控器，下一秒，熊大熊二都被电晕。熊大熊二醒来后，疯狂地想取下勋章，却发现怎么都取不下来。接下来，光头强又点击了按钮，但遥控器突然没电了，结果光头强就被熊大熊二打飞。回到家后，光头强又收到一个快递，打开后一看，